2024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八月热闹登场，高中男子组共有八队参赛。华侨高中的小高一林立伟首次与高中对手在场上较劲，对于篮网方面有很大的震撼。我觉得这次打登峰造极，有些队伍都变得很强，因为刚上来，像篮网还有防守都变得更难，然后对方的篮网会变得做得很扎实，我应该要更加努力，又让自己变更强，才能去突破他们。为了备战亚洲 U18 世界 U17 锦标赛，林立伟暑假期间鲜少与新队友搭配，赛后笑称目前的默契有待加强。因为刚从培训回来，只练一天，跟他们搭配一天而已，没有到特别的稳，就有时候会配不到球或忽高忽低这样。拥有197公分的傲人身高，林立伟与学长江炳生是新一代的华侨双塔，期待利用身高优势在场上为球队做出更多贡献。篮网吧，因为只要有跟学长并到的话，就尽量去抓。我想要打到决赛前四吧。你也在乎地球，想让世界变得更好。加入应援永续，有你有我，往净零前进。我也加入永续精彩，世代前行。永远走在最前面，中华电信。